上很糊哎，有了。啊，真的吗？现在应该在对焦吧 OK， 好了，你可以讲。一人测光。等一下要整排了，有什么感觉？等一下要整排了，我觉得有点可怕哎，因为刚刚记牌的时候我坐在下面听，然后现在就要来到上面。今天是你安还好吗？对啊。啊，怎么了？好了好，王胜君换照你吧。一直来关心我33。对啊，因为我想说我还没有跟你嗨，第一次进剧场副控室 on board 有什么感觉？还好，没有什么感觉。关于音效的部分呢？第一次尝试有点紧张。我喜欢雷声，你喜欢雷声？希望那个不要被删掉，太好笑了。哎，换他。不要我这样。就是我们的音效组组长。我们现在呈现一种鬼感哎。那吴婷姐，你刚刚在干嘛？我没有在干嘛，我在拍你们呢。真的是鬼感哎。你要多拍我哦。好。哎，来问一下徐马正云。啊，戴眼镜哎。没关系啦。还有鬼感吗？没有大师最好惊人啊！真的好适合哦。这一次太荒谬了。啊，可以斩了，可以斩了。